哎，老板，有人说你有些东西宁愿撞掉，你也不拿来送人，送人不就好了？干嘛那么浪费？送人又没人要，又不是每个人都要。这个东西，昨天那天促销是摊车，你又不是每个人都需要，对不对？我下次我送冰箱嘛，好不好？冰箱大家都需要啊。撞掉是为了什么？偶尔拍一些那个娱乐性的节目嘛。啊，我们是真的撞掉哦。阿婷今天会拿那个铁锤用焊的，对不对？底下留言加拿铁锤，我看到他敲到什么时候。记得关注万能中谷仓。